每分钟40发的倾泻，中国迫击炮玩出新机型，更厉害的还在后面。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付天少。在未来的复杂环境作战条件下，特别是在城市巷战时，有一种驱射火炮仍然不可或缺，那就是迫击炮。最早的迫击炮是一线交战步兵最重要的支援火力，在俄乌冲突中仍然是这样。俄罗斯研制了史车局82毫米牵引式自动迫击炮，具有自动装填和连发射击的功能，基本上解决了传统迫击炮机动性差、射速低的问题。具有操作简便、机动性好、火力猛，可以大角度尖瞄射击，又可以直瞄射击。因为要解决火力不足恐惧症，中国军队当然也有自己的速射迫击炮，而且玩出了新高度，使这种传统火炮被军工改造的相当厉害。在珠海航展上，国产新一代的82毫米速射迫击炮亮相。它继承了第一代001型82毫米速射迫击炮的全部优点，但是又将射速翻了1倍。原来每分钟是20发的高射速，现在达到了惊人的40发的恐怖射速，每1.5秒一发炮弹。这不仅仅是火力炸裂了，而且是炮弹倾泻。与俄罗斯目前装备的自行速射迫击炮仍然属于传统武器不同。中国的82毫米速射迫击炮还是一款数字化的火炮，它可以接受无人机和其他侦察平台提供的目标数据，以极快的反应速度提供火力支援。该火炮自身还配备有3合1的光瞄球，实现了自主侦察目标、锁定目标。中国的82毫米速射迫击炮使用的是东风猛士车的底盘，机动性也属于一流。可以说停车就打，打了就跑，可以非常迅速的走位射击。最夸张的一点，还不仅仅是它的射速高，这款火炮能够实现无人化作战。在战场高危情况下，中国的82毫米速射迫击炮能够通过遥控技术实现对炮车的远距离无人驾驶、无人操作，可以自动解算获得的射击资源，完成自动开火射击，然后呢再自动的撤出阵地。当然，这个过程要依赖车载的自动驾驶技术。类似的无人化装备在珠海航展上还有不少，比如中国的以 VT5 轻型坦克为基础改进而成的 VT5U， 也可以在危险环境下乘员离车，远距离的对坦克进行操作。那么具有无人化能力的高速自行速射迫击炮在什么地方使用更好呢？除了在城市巷战环境、堑壕战以外，还可以说是一种3D 打印的专用武器。当然，这个打印是打击某大国。东风猛士的复杂地形的高通过性、快速机动能力，配合速射迫击炮的倾泻炮弹的能力，再结合各种无人机所提供的侦察能力，这就非常厉害了。当然，中国还可以将这款速射迫击炮整合到山猫全地形车上，它的使用范围将更加广泛，完全有条件伴随步兵的作战行动。这种新型的速射迫击炮可以说是一种从天而降的打击手段。印度人可以想想在高原与中国军队发生擦枪走火的后果了，估计上天入地都难逃一死。迫击炮在很多人眼中是一种将会被淘汰的武器，因为相比于榴弹炮而言，它的射程、威力都不太够。但是我们不能抛开军事经济学的基础来否认一种武器的价值。与其他的火炮相比，速射迫击炮相对比较便宜，而且能够提供直射和驱射火力，射速又高，以高机动车辆的组合，再加上实现信息化和无人化，完全能够做到老树开新花。总体而言，中国在火炮领域就是要迸发出激情，不管是远程火箭炮，还是榴弹炮，或者是迫击炮，进步创新永远没有止境。这就是这款
新型的速射迫击炮的魅力所在。好，今天评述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